25号，泽连斯基再次对印度与俄罗斯的商业往来进行了批评。泽连斯基表示，普京正在利用出售石油和天然气的资金来资助他对乌克兰的军事行动。乌方希望印方考虑可以采取什么措施来阻止有助于加强俄罗斯武装部队的资金流动。对此，稍早前，印度外长苏杰生曾强调，印度购买石油是市场策略而非政治策略。但有分析指，精于算计的莫迪可能会利用与乌克兰和西方国家的关系，反过来拿捏俄罗斯，同后者在油价、军备购买的问题上讨价还价。作为此访成果，印乌双方公布了一份包括5个方面、共32条内容的联合声明。值得一提的是，联合声明中强调，印乌双方将举行军事技术合作联合工作组会议，深化制造业领域合作。和俄罗斯一样，乌克兰也是印度关键国防装备的重要来源地。目前，印度空军装备有超过100架由乌克兰安东诺夫公司生产的安32运输机。根据消息人士的说法，印乌两国将讨论在印度制造飞机、航空发动机等合作事宜。此外，此前俄罗斯出口给印度海军的塔尔瓦尔级护卫舰所用的燃气轮机也都由乌克兰曙光机械厂生产。曙光机械厂位于尼古拉耶夫市，是世界3大船用燃气轮机制造商之一。早在俄乌冲突爆发之初，这家乌克兰国防企业的工厂就遭到了袭击。长期以来，印度试图打造一支强大的海上力量。相较于传统的蒸汽机及柴油机，燃气轮机拥有着尺寸小、功率大、启动速度快、噪音低等特点。安装后可以大幅提升舰艇的战术性能，已经成为现代作战舰艇的核心动力装置。但印度海军的大部分推进系统都依赖进口，国产化工作并未取得明显成效。2021年9月，印度与曙光机械厂签署了用于配备塔尔瓦尔级护卫舰的燃气轮机组的制造和交付合同。合同规定，第1套交付日期为2022年10月，第2套交付日期为2023年7月。然而，由于俄乌冲突爆发，2套燃气轮机组均未按时交付，而随着俄乌局势久拖不决，印方的担忧也开始上升。有消息指，目前印方正谋求促成与曙光机械厂的合作，联合生产燃气轮机。那毫无疑问呢，印度乌克兰存在一些合作空间的。比如讲，如果说乌克兰和印度就于舰船的燃气轮机达成合作协议的话，我个人认为，对于印度和俄罗斯的关系也可能不会产生太大的影响。因为呢，印度在俄乌之间，在俄乌背后的俄罗斯与美西方之间的平衡的这种姿态呢，也玩了很多年。对于俄罗斯也好，对于乌克兰也好，其实应该讲，对于印度，包括莫迪本人的这一套的这个外交传统做法，大家心里都有个预期。欢迎来到决胜制高点，我是克奇。日前，印度总理莫迪到访乌克兰首都基辅，这是俄乌冲突爆发之后，印度总理首次访问乌克兰。在莫迪抵达乌克兰之前呢，实际上有消息说印度已经同意在俄罗斯总统普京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之间传话。那么，莫迪能传什么话呢？这个很大程度上是这个西方媒体或者是印度媒体给自己加戏的一个做法了啊，因为实际上我们能看得到，就是乌克兰跟俄罗斯之间的通话的渠道应该是非常的这个畅通的啊。另一方面呢，其实到现在为止呢，也根本不存在所谓让莫迪来传话的这个需要，以及这个传话可能产生效果的这种可能性啊。甚至印度的外交部门他自己在关于这次访问的表态当中，其实也说得很明白啊，说这次去呢，实际上是印度向这个各方都表达一下印度的立场。我们知道印度它有这个大国的这个抱负，大国的这个追求，经常要展示它的这个大国姿态。那么通过借着俄乌冲突这个热点，其实提高了印度这个国际存在感。所以说，我觉得，与其说他去，帮忙寻求和平解决俄乌冲突，不如说他借俄乌冲突来刷他的这个存在感，提高他的这个国际能见度。莫迪访乌呢，正好赶上乌军展开库尔斯克进攻战役，普京总统已经明确表示，在这种情况下，任何谈判都是不可能的。所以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之下，莫迪你说谈话也好，说为和平发挥作用也好，多多少少好像在我们听起来有一点自讨没趣的意味。孙先生怎么看呢？确实选择这个时机也比较微妙。俄罗斯跟乌克兰之间的这个军事冲突啊，那么在近期由于这个乌克兰在库尔斯克的这个攻势啊，现在实际上已经
进一步升级了啊。这种情况之下，其实俄罗斯跟乌克兰之间对谈判的这个态度发生非常大的一个变化啊。一方面，乌克兰在讲啊，我要这个攻进库尔斯克，就是为了给谈判这个增加筹码。然后俄罗斯方面讲呢，就是那你既然这个对我采取这样一个行动，那现在无限期的推迟谈判啊，现在不具备谈判的条件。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其实双方谈判没有任何基础。甚至这个在未来一段时间，这个和谈啊，到底能不能举行啊，或者谈什么，有没有妥协的空间，目前来看都非常困难啊。这种情况之下，我觉得对印度来说也非常尴尬啊，因为你没有办法去推动双方坐在一起啊，就这个和平问题啊，真正的取得一个共识。印度要和乌克兰进行军事合作，包括这次莫迪访问，基辅，印方难道不怕得罪俄罗斯吗？林先生。这个印度跟第三方进行军事合作呢，俄罗斯的敏感性在这些年是在下降的啊。双方呢，一定意义上说，现在已经不会像过去一样互相很照顾彼此的感受啊。尤其是这些年，实际上俄罗斯方面也给这个巴基斯坦出售了一些过去不太出售的这个武器，像这个武装直升机啊等等。尤其我们考虑到这些年印度跟美国的军事合作是突飞猛进的啊。在这方面呢，实际上他都不太考虑俄罗斯的话，那他跟乌克兰之间的所谓这点合作呢，我觉得他不会把俄罗斯因素放在一个很重要的位置上去考虑的。今年3月呢，乌克兰外交部长库列巴曾经表示，印度是世界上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我们需要印度来帮助乌克兰恢复公正持久的和平。那么这番话呢，是客套一下，还是说乌方真的对印度抱有一些期许？龙先生。其实乌方也知道印度不可能有些什么实质性的作用，但是在国际社会我们知道，印度是特别善于表达，特别善于讲故事哈，特别善于造新词儿，所以说他从那个舆论上，从那个明面上哈，确实可以造声势哈，但是应该乌克兰知道，印度不可能给他什么实际性的帮助，包括这次莫迪去乌克兰访问，对俄罗斯来讲，其实我觉得也是可以忍受的，因为它更多的是一些姿态性的这个表态，是给了乌克兰给面子哈，造舆论，但实质性的这个关系给了俄罗斯里子，还是继续保持的。此次访问乌克兰，莫迪从波兰乘坐了10个小时的火车到达乌克兰首都基辅，然而他却只待了7个小时，并不过夜，就急忙踏上返程之旅。有观察指，这暗藏着莫迪的小心思。原来8月24号是乌克兰的独立日，莫迪在此前离开是有意降低访乌调门，避免引起更大的影响，从而冲击印俄关系。毕竟，在乌军持续攻击俄库尔斯克州的背景下，外界也有声音认为，莫迪此时访乌并不是一个很好的时机，因为很容易被外界解读为特殊时期对乌克兰的支持。还有分析指，此次莫迪访乌，与其说是一次双边外交，不如说是一次旨在平衡和修复莫迪访俄所引发的印度与乌克兰以及美西方关系下滑的对称性安排。甚至可以说，这就是莫迪针对美国的一场表演秀。就在莫迪访乌之际，当地时间23号，印度防长拉杰纳特辛格与美国防长奥斯汀也在美国举行了会晤，并达成一项供应安全协议。这是美印推动落实2023年6月莫迪访美时两国达成的要发展下一代防务合作伙伴关系的最新动作。根据该协议，美印将深化防务合作，美国将从印度优先获取或为其优先提供国防物资和服务，以确保在和平时期、紧急情况下和武装冲突期间，相互及时提供与国防有关的物资和服务。有分析认为，这是美国捆绑印度的最新举动。为了这份协议，美印经过长时间谈判，现在两国选择在莫迪访乌之际宣布达成协议，其中不乏莫迪有意让美国消气的意思。这件事情呢，是早就已经定好的，只是公布的时间与莫迪访乌同时宣布，给外界制造美印之间达成某种默契的印象，给美国的盟友国家以及所谓的全球南方国家展示了美印之间的特殊协同关系。在签供应安全协议方面，美国对于印度的需求其实是强于印度对美国的需求的。
在此之前，7月28号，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与印度外长苏杰生在日本东京会晤，双方重点讨论了乌克兰问题。值得注意的是，在美国国务院对此次会面仅有4句内容的声明中，有1句专门提到，布林肯对苏杰生表示，按照联合国宪章来实现乌克兰公正持久和平，这很重要。有分析指，在处理乌克兰问题上，拜登政府似乎越来越看重印度所能发挥的作用。此外，还有观察认为，美印外长关于乌克兰的声明就是要替莫迪访乌造势。美国智库威尔逊中心南亚研究所所长迈克尔·库格曼则认为，西方欢迎莫迪对乌克兰的这次访问，并将其视为印度愿意与各方接触的信号。值得注意的是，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印度始终没有加入西方国家对俄罗斯的制裁，令美西方颇为不满。美国曾多次警告印度，要求印度不要大规模购买俄罗斯石油，但都无果而终。据报道，日前俄罗斯与印度还计划要强化石油贸易，到2030年将两国贸易额增至1000亿美元，比目前的660亿美元约增长50%。更让美国不满的是，这个数字要比俄乌冲突前多得多。对于印度意图左右逢源，其实拜登在俄乌冲突爆发之初就曾公开敲打印度，称印度在对抗俄罗斯问题上的反应不稳定。近期，印度收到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美国最严厉的警告。美国财政部警告印度银行，华盛顿可能会对涉嫌与俄罗斯军工企业合作的印度银行实施制裁。此前，美国副国务卿坎贝尔曾直言，印度与俄罗斯的关系影响了美印技术合作，印度永远不会成为美国的正式盟友或伙伴。外界关注到，在上周五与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会面的前一天，印度防长拉杰纳特辛格仍然表示，印度欢迎与华盛顿建立更密切的关系，但将同时保持与俄罗斯的关系。除了公开敲打，美方还对印度暗中施压，甚至对莫迪的身边人下手。8月12号，印度政府重点培养的国家冠军企业之一的阿达尼集团旗下多家公司股价大跌，损失一度达到190亿美元。这一切源于美国做空机构兴登堡研究公司的最新指控，称阿达尼集团存在巨大的欺诈行为，财务状况岌岌可危。印度证券交易委员会主席马达比巴赫及其丈夫投资的离岸基金被指与阿达尼集团有关，这意味着巴赫及其丈夫的投资与调查存在重大利益冲突。这轮指控不仅引发政治影响，反对党领导人要求巴赫辞职，也给阿达尼集团带来巨大冲击。有知情人士透露，美国检方对阿达尼集团的调查直接导致阿达尼集团市值蒸发超过1000亿美元，也让阿达尼失去了亚洲首富的宝座。要知道，阿达尼与莫迪关系密切，两人的交往可以追溯到莫迪出任古吉拉特邦首席部长时。阿达尼的资金支持逐渐为莫迪赢得政治上的稳固地位，而莫迪的政策引领也为阿达尼的商业帝国蒸蒸日上奠定了基础。外界质疑，美国以打击阿达尼集团为突破口，不仅要收割印度，更是要通过经济手段对莫迪政府施压，逼迫莫迪对美做出更多妥协。刚才我们也谈到了，就是美国的常务副国务卿坎贝尔就说啊，印度就肯定不会成为美国的伙伴的。这个话呢，可能对印度还是有一点刺激，因为印度可能自认为我和美国那真的是很好的伙伴。那么这样的一种情况啊，美国进行了这样的一种敲打，对于印度来讲，究竟会做出一种什么样的反应？包括印度接下来会如何在美俄之间搞平衡？林先生，印度在美国和俄罗斯之间保持一个平衡啊，它这个外交呢很重要的这个方面，我想就是它都是一种策略性的应对啊，就是给了这个美国一方利好啊，或者说跟美国的关系上有所推进的话，另一方面呢，它一定是在跟俄罗斯的关系上呢，它一定要做一定的弥补的啊，但是呢，它大方向上我们看得到，它是在美俄平衡当中有倾向，这个倾向是亲美的啊，这个大方向它是一直抓得比较稳的啊，因为为什么呢？第一个人事没有发生任何的变化啊，因为大家都知道印度的这些年的这个外交的主要的几个操盘手啊，是很明显的这个亲美派啊，然后莫迪在第3任期继续启用他们，那说明对他过去的外交的路线是非常满意的啊，所以继续沿用啊。
我们刚才也谈到了莫迪访问乌克兰可能是要所谓的挽回影响，但是，他现在这次访问能够让美西方感到满意一点吗？能够达到这样的一个目的吗？孙先生？我觉得从美西方来说，当然有他的一个期望啊。第一个呢，就是希望印度在给乌克兰援助这方面啊，拿出一些实质性的行动出来啊。但是这次我们看到，其实这个双方签署的这个协议啊，什么医疗啊、农业啊，包括文化啊，没有特别实质性的这个双方在一些特别重点的领域，乌克兰特别需要的啊，比如说在财政上或者在这个其他一些方面啊，产业方面给乌克兰更多的支持啊。印度并没有在这方面做什么。第二个就是还是希望印度啊，在制裁俄罗斯这方面啊，拿出点力度出来啊，因为现在印度跟这个俄罗斯这个能源合作啊，这个增长非常快啊，这个其实这个在西方看来就是印度在向俄罗斯输血啊，所以其实给印度施加非常大的压力，但是印度在这方面绝对不会让步啊，因为这个对自己有利啊，所以这个可以看得出来印度这些做法，我觉得西方肯定是也很难接受。所以现在美国和欧洲对于印度究竟是一种什么政策？他们和莫迪之间又究竟是谁拿捏谁呢？林先生？一定意义上说，印度现在实际上拿捏了各方的痛点啊，所以他不论是俄罗斯也拿他没办法，不论是美国也拿他没办法，还有欧洲啊。但另一方面呢，他实际上对他的外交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啊。就你看他国际的能见度很大，大家都能看得到，这个各个平台都有他。但是另一方面呢，实际上这个他在套路所有人啊，所有人也在套路他，就是实际上大家都在降低了对他的预期，包括美国啊，甚至这个俄罗斯，我觉得也差不多。他去莫斯科访问签订的这个协议啊，那个协议更多的是一个所谓的这个叫备忘录啊。然后更多的是一些合作的意向啊，而且也都是涉及一些比较相对而言不是很核心的这个合作。他去乌克兰也是这样啊，甚至于他现在跟美国的合作也是陷入了某种的这个缺乏动力的这么一个状态。在访问乌克兰之前，莫迪先到访了波兰首都华沙，这是印度总理45年来首次访问波兰。莫迪和波兰总统杜达、总理图斯克分别举行会谈，双方讨论了安全、俄乌以及双边关系等问题。有观察指，波兰是北约的一员，也是乌克兰危机的前线国家。在欧洲地缘政治紧张局势加剧之际，莫迪访问波兰，表明印度有意使其与欧洲的关系多样化，从而进一步扩大全球影响力。8月21号，莫迪向位于华沙的印度社区成员发表的一番讲话，引发各界关注。दशकों तक भारत की नीति थी कि सारे देशों से समान दूरी बनाए रखो। आज के भारत की नीति है सारे देशों से समान रूप से नजदीकी बनाओ। 实际上，自从宣誓就职、开启第3任期以来，莫迪的外交动作不断，包括积极出席7国集团领导人会议，与美方积极合作建立全面全球战略伙伴关系；与俄罗斯积极合作建立特殊和优先战略伙伴关系；与波兰建立战略伙伴关系；访问乌克兰等等。在维护印度利益至上的同时，也显露出其扩大国际影响力的目的。值得注意的是，莫迪这几次出访都带着浓重的经贸目的。在这次访问波兰期间，莫迪也邀请波兰公司加入印度制造，为世界制造倡议。早在2014年，莫迪政府就推出印度制造计划，希望将印度打造成全球制造业中心。在2024年竞选纲领中，莫迪也承诺，短期内要让印度跻身为世界第3大经济体。当前印度是世界第5大经济体 ，GDP 总量与第3、第4大经济体的德国和日本还有不到1万亿美元的差距。因此，从这一点来看，莫迪奉行重商主义外交，改变等距外交，打造紧密外交，为2029年大选积累政绩，也就并不令人意外了。印度也积极向外拓展防务合作。8月20号，印度和日本在新德里举行外长防长2+2对话，这是日印时隔2年重启2+2对话。实际上，印度只与美国、澳大利亚、英国、俄罗斯和日本5个国家建立了2+2对话机制。
当天，日印双方发表联合声明，确认在太空和网络领域的合作以及推进安保合作，包括修订两国2008年签署的安保共同宣言等。此外，双方还讨论了日本向印度出口舰艇通信天线等事宜。这些天线目前应用在日本海上自卫队的尖端护卫舰上，以能快速探测导弹和无人机动向闻名，预计将增强印度海上防御能力。有媒体关注到，此举也将有助于促进印度武器装备摆脱对俄罗斯的依赖。莫迪在访问乌克兰之前，先到访了波兰。8月21号，莫迪向位于华沙的印度社区发表讲话。他说，印度目前的战略是与所有国家保持平等的紧密联系，而不是以前的保持平等距离。印度的外交政策有什么实质性的变化吗？这里头实际上是有一个非常实质性的一个变化啊，这个尤其是去年这个印度外长对莫迪10年外交做总结的时候，其实他谈到过去这个莫迪上台之前，印度的外交奉行的是所谓战略自主，但这个战略自主呢是在这个对立的双方两个阵营当中，实际上印度是不选立场，但是呢一定意义上也不来往啊，他认为这叫消极的外交啊，所以到了莫迪时代的外交呢，就是印度而是应该跟两个对立的国家、两个对立的阵营要更加积极的来往，所以这样叫这个所谓保持平等的这个紧密联系啊。从一定意义上说，就是外交的姿态从消极的外交转向一个积极的外交的一个变化。孙先生除了研究俄罗斯之外，也研究东欧。这些年来呢，波兰在欧洲的地位和影响力实际上是上升的，我观察甚至觉得是大幅上升的。那么莫迪访问波兰啊，外界也分析认为是意在扩大印度在欧洲的影响力。对此，孙先生怎么看？访问波兰能够实现这个目的吗？这次这个莫迪呢选择波兰啊，这个先到波兰，然后再到乌克兰啊，实际上也有他的一个想法啊。一个呢就是波兰在这个援助乌克兰这个问题上非常积极，而且是这个包括财政上、这个军事援助这方面啊不遗余力啊。另外在这个态度上啊，在政治上。啊，相对来说也是跟美国啊、跟欧盟领导人是保持一致的啊，是非常态度非常坚定啊，所以他其实到了这个波兰，然后再到乌克兰啊，就更能强化啊在政治上啊我支持乌克兰的这么一个态度啊。另外当然也有一个通过和波兰的合作啊，因为波兰本身经济上也比较强嘛，这样的话开展双边经济合作啊，对印度也有好处啊，同时也可以借这个访问波兰啊，可以拉近跟欧盟啊这样一个距离啊，体现这个印度啊。未来啊，在这个大国关系当中啊，它能够更主动。日前呢，印度和日本在新德里举行了外长和防长的2+2对话，两国计划加强防务关系，讨论了日本向印度出口国防装备等问题。龙先生如何来看待日本和印度的防务合作？印度大量的从各国进口武器，那么增加一个供应商，它可以在其他的供应商之间呢讨价还价啊，它的选择余地更大一点。那更主要是印度，它想寻求从日本的这个技术转让，还有这个产业转移，为印度制造来服务啊。通过生产这些日本转让过来的这些武器，特别是我知道他想从日本买这个水上飞机啊、2栖的飞机，还有包括这个无人机的。如果日本能够转让技术，把这些工厂搬到印度，不仅能够增强印度的军事实力，而且也能够支持印度制造的这个发展。刚才龙先生提到了印度制造啊，我觉得可能对于印度未来的国际地位，印度制造是一个关键的因素，也可以说是印度大国地位的一个最基础的支撑。但是印度或者说莫迪他究竟会怎么样来获得这样的一种条件？他会把这样的一个条件，重点放在哪里？在印度发展制造业呢，这个只有2个国家能够对它这个发展制造业起到一个决定性的或者实质性的帮助啊，一个是日本，一个是中国啊，相反呢，这个美欧这些国家呢，对印度的制造业发展是不可能起到一个很核心的作用，因为这些国家现在自己也在搞制造业回流嘛啊，所以我们看到最近印度就重新开始批准中国企业去印度投资啊，然后允许中国的这个工程师啊到印度去啊，实际上我觉得它是对这个印度发展制造业的这个问题呢有了一个更新版的一个认识啊。有分析认为呢，一手抓住全球南方，一手抓住美西方，这是印度开展
大国外交的主要特点，但是全球南方和美西方的矛盾和分歧啊，也是客观存在的。印度能够把这两手都抓住吗？孙先生？当然，在这种选择当中，就会出现一个非常矛盾的现象啊，就是这个西方在这个吸纳印度的时候，他肯定是看到了印度在某些地缘政治这个领域啊，能够帮助西方啊这个实现他的一个目标啊，所以他处于一个从属地位。在发展中国家当中呢，印度又不想完全融入到发展中国家这个阵营体系当中啊，所以这样的话，其实它就处在一种既游离于这个发展中国家，那么同时在西方体系当中，它又处在一种从属的啊，对自己并不是特别有利的这么一个地位啊，所以经常会看到它这个外交当中，其实一方面啊好像是它受益了，同时它又面临很大的一个困境。其实，在美国看来，全球南方很大程度上就是针对全球北方，甚至是有点反西方的哈。那么你印度充当这个头领，其实是很难拿捏好。在全球南方和全球北方呢，它也需要走钢丝。当然印度它擅长走钢丝，但是这个其实也是很难拿捏的。两边都讨好，可能两边也不一定都能得到实质性的好处。